把酒加饮，拿把纸鱼。好，来。哎，老板，刚刚那个人买烟这么奇怪啊！一包那么好的，一包那么差的烟。面子呗，你不知道，兄弟。啊，这么装的。来，季总，买烟呢？对，哦，还是季总的牌子。哎，不错吗？没事，行，那行，有事联系啊。